俺们回家了。我说俺们回家，我还在外边嘞，我得八点钟到家去。哎呀，亮哥，那你要么晚了还不回家？你在那干什么呢？在那你又不会，你也打扑克你会看？你看你也不会看，抽烟那儿。哎呀，亮哥，回来。他手机网就，他手机上网就是出去蹭网，咱家别说的那个，出去蹭网，天天不着家，真是家是天天不着家。鱼子水，抖音叫什么？抖音就叫鱼子水啊。抖音名就叫鱼子水啊。你哪天去下坡来？今天去的哈？今天去的。我外抽烟呢。我抽烟呢，我外抽烟呢。你那个看直播吧，看看我直播，打开抖音，看看我直播，我和你连个麦，大家伙都想你了，都要看你。好，今天黄那个谁，今天羊水组合好直播没200人看。好，我这是只是今天上午1个小时，在那里待了1个来小时，给他让了600来粉丝，让了不到700来粉丝，不到800粉丝。好，我去呢，开直播接着200人看，接着就200多个人看。可以不？那是碰谁红。打开你看看，我打开。我打开你看看，我打开，我先打开哈。哎，回来，草头叫我叫包家卵，他又叫我叫包了味儿，人家那起些虎名字，咱回了，咱回了，捧我吧，你到这一般人就能捧火了，你得身上自带那种搞笑细菌。那都看着点哈，看看鱼子水进来了没哈？那都帮我看着点，看看鱼子水哈，他要进来，他要来直播间哈。你帮着我看看来了没？以前上学，秦阳唱流行歌挺好，叫他开播，我得和他连麦，非给他捧火他不能。进来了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鱼子水，你说句话。水啊，水。亮亮，搁哪儿呢？亮亮，你说句话。打个字儿，随便打，随便打。亮亮，不会打字儿。亮亮，哎呀，连麦他也不会呀。打个111666333，画个圈儿，会吧？我早上找不着他，我早上可不好找他，这样找。
你戳的，你点赞也中啊，点赞也中啊，亮亮你点赞也行啊，发语音也中，哎，发语音会吧？啊？亮亮在俺家说，真假？你快弄，亮亮在俺家说，你那个叫他，你那个什么，拿着他手机，和他连个麦，和我连个麦，申请连麦。你那个拿着他的手机，申请连麦。哎呀，亮哥，你会不会？刚打完电话，我没在家。我以为你在家呢。哎呀，他绑47，哎呀，会热，绑47没有哎，鱼子水，哪有个鱼子水呢？不是，鱼子水，你点赞也中啊！你往手指头往手机上戳，点赞，我就不信不会戳，会戳吧？啊，找不着，人太多了，找不着。找不着，人太多了，找不着他，亮哥一起基因，亮哥这会儿在干什么哈？我跟你学啊，亮哥看不了段直播，在啊，我给你说呀。哪里呢没？哎呀，你叫我打字，我就不会打字嘛，不会打字，怎么打字呢？哎呀，急死俺了哈！哎呀，把我急的，哎呀不中，哎呀，